朋友们，大家好！今天我们来维修一台冰箱，就是这个志高的牌子，它的故障啊，我们来看一下，它故障就是这个门呐、听到没有？非常有节奏感。它就是这里啊生锈了，生锈了之后，这里最容易出现这种声音。想要解决这个声音的话，必须把这里拆了，这里拆掉，然后呢，这个地方也拆掉，拆掉就把整个门拆下来，把那个生锈的地方给它除下锈，然后呢再加点润滑油上去，这个故障就解决了。现在我们先把这里拆掉，整个门给它拆掉。这个门上面呢，就是这个盖子，把它打开，打开之后有3个螺丝，现在我们把它卸了。上面的门我已经拆掉了，下面我们就来拆下面的。下面的话扭这2个螺丝就可以了。就这样，这个门就拆下来了。拆下来之后，它主要是这个地方生锈了，我们只要拿个老虎钳，这样来回给它搞好几下，然后再上点机油上去给它，这个声音就没有了。很简单的，然后怎么拆就怎么装回去。等一下我们把它装回去看一下效果怎么样。现在先把这个锈除掉先。这个门我已经装上去了，已经恢复了。我们来再试一下，那已经没有声音了，非常的轻松。就是把那个锈除掉，除掉之后再加点机油给它润滑，这个问题就解决了。看到没有？刚才的时候非常有节奏感，现在的话非常的润滑了，丝滑的感觉。好了，这样就修好了这个冰箱门有异响的声音。本次视频就跟大家分享到这里，感谢各位网友的观看。喜欢观看我视频的朋友，给我点点关注、点赞、转发，谢谢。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